如果呀我没有上过大学，那我一定会先理得去打螺丝。可是呢，没有如果啊，高学历呢仿佛成了孔乙己的长衫，经过高等的教育，但是啊，在现实的工作中呢，却难以去施展抱负的。我们呢，仿佛成了孔乙己的本人。我记得呀，大学刚毕业去打工的时候啊，一个月做房产销售，累死累活才5、6千块钱。有的时候呢，为了和客户谈合作啊，连饭都来不及吃。后来呢，因为内卷，不过呢又不甘于躺平，我选择了只在家里面做副业。那么像通过2年的一个摸索呢，到现在为止，我的存款也是有这么多了。像我这个只在家的副业呢，平均下来是月入2万的工作。但是呢，对于我而言，就是不甘心啊，拖到长山了。你们要是不嫌弃的话呢，可以给我来个白给的3连啊！我把我的操作方法呢给大家去讲一遍。其实啊，像我的话呢，就是简单的做了几个搬运视频的账号。2024年的话呢，一共坚持了有差不多7个月，账号呢一共卖出去得有800多件一个商品。那么扣除掉一些成本的话呢，我刚才大概算了一下，人民币的话呢是在这个27万左右。可能对于年入100万的大佬来说呢，并不算多，但是全款买个小汽车还是可以解决的。那么我这边呢也废话不多说直接给大家上干货。首先第一步我们需要去准备一台 iOS 系统的手机，然后呢再去注册一个自己的 TikTok 账号，也就是海外抖音账号。具体的注册条件呢，大家可以参考这张图片。账号注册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第2步操作了。那么我们只需要去打开我们国内的一个短视频的平台去搜索好物分享的视频，然后呢找到那种点赞量、播放量比较高的一个视频。那在这里的话呢，有个细节大家要注意一下，就是我们找的视频呢，一定要带有这种产品的属性有带货效果的视频。你就比如说像我这个玩具的视频呢，效果就非常的不错充满了一个趣味性。点赞量的话呢是在10几万那么接着呢，咱们再复制视频的链接，去小程序里面呢去提取文字，然后再用 ChatGPT 呢换一种方式描述一下内容它会立马呢给你生成一条委员长的脚本，并且呢还是纯英文的。然后利用我们的手机剪辑软件图文成片的功能，一键去生成一个新的视频。最后呢，再给大家挂上商品的链接，再给它发布到 TikTok 上面。那么只要你发布的视频能老外观看了，就能够有收益了。它平均1万的播放量呢，收益是在10到15块钱左右。其次的话，视频的下方呢还有商品的链接。如果说有老外下单了，我们就直接选择1688一代发就可以了。一单的利润呢，人民币的话差不多是在200左右。那么像我的店铺呢，上架都是一些具有趣味性的这个产品，比如说这个减压的玩具玩偶之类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光靠玩偶这个产品，我这个月呢出了得有200多单也是有2万多的一个收益了。方法呢是无偿的分享给大家了，能不能做得好，就跟大家的一个执行能力了。那如果说看完了之后呢，还有不懂的朋友的话，可以3连加关注，然后呢在视频的下方留言一个6，我呢也可以给大家去整理一个我自己的一个TikTok运营指南。然后呢，并且再免费的发给大家。最后呢，再分享一句话有见长山未必不好，哪怕是衣衫褴褛惹可遮风挡雨。我们下期再分享更多有用的干货吧，拜拜。